记者林慧琴台北报道，卫福部疾管署统计，感染肠病毒 D68 型的重症持续增加，上周又再新增2例，出现上呼吸道症状后又有肢体无力情形，提醒民众家中婴幼儿发生肢体无力状况，应该紧速就医为宜。疾管署防疫医师黄婉婷说明，2例肠病毒 D68 型的重症个案中，1例为北部13岁女童，出现发烧、咳嗽后第3天左上肢突发无力，住院也出现吞咽困难等脑部症状，检验结果为脑部发炎合并急性肢体麻痹无力，现人在一般病房住院治疗中。另1例为中部5岁女童，同样是发烧、咳嗽症状，还有轻微肺炎，甚至在发烧后第10天突发双下肢无力，紧急住院处置，如今已出院，但持续复健中。疾管署疫情中心主任刘定平说明，今年累计有15例肠病毒重症，包含1例死亡，感染型别分别为肠病毒 D68 型6例，克沙奇 A6 型3例，克沙奇 B3 型及1颗病毒5型各2例，克沙奇 A2 型及肠病毒71型各1例。黄婉婷指出，肠病毒 D68 型透过粪口、飞沫或接触传染，只是症状以发烧、流鼻水、咳嗽为主，少数可能会发生肺炎、脑炎、肢体麻痹等并发症，但较少出现疱疹性咽颊炎或手足口症等肠病毒典型症状。因此，若家中婴幼儿有急性肢体无力等情况，要尽快送医为宜。疾管署副署长罗一军强调，针对肠病毒 D68 型个案数持续增加，已于上周邀集肠病毒小儿神经学相关学者、专家与传染病防治医疗网各区指挥官召开专家会议。由于 D68 型临床表现未必出现疱疹性咽颊炎或手足口症等原本认定的肠病毒重症通报条件，而是以类流感症状呈现，因此将修正重症通报条件，预计最快本周公布，同时会将检验量能普及化，陆续提供病毒实验室相关检验方式。另外，罗一军也提及，会议中专家建议可将肠病毒 D68 型纳入停课标准，有助于疫情防治，但细节仍需与教育等相关单位讨论。